时间已经到，请咱陪伴手来做咱今日的敬拜，请奏乐。大宽荣的主啊，恁着将阳光开来归乎耶和华，归乎耶和华，着将耶和华的名所应该得到的阳光归乎伊，用圣洁的装担敬拜耶和华。请咱三家来吟诗圣诗298首，快乐快乐，原来敬拜，荣耀上帝大仁爱，心生欢喜到主面前，夜头仰望心光明，悲伤忧愁求主赶散，摇移黑暗无答案，永远快乐源头来临，灿烂光明入阮心，请咱起立来吟全首。徛地用许多圣经来坚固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在永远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就是名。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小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阴内受苦，应是假死埋葬落阴府，
对世人中国话，上天打一个传两辈上帝大名，伊要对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圣道相通，做赦免，肉体国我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请三甲来交托启应文第6篇，伫个1005页，伫圣诗的后面显着的是，我来启，恁来引。上帝啊，求你保护我，因为你是我的避难所。我要对上主讲，你是我的主，你是我幸福的源头。地上的圣道实在真尊贵，甲因做伙是我上大的欢喜。做声。去对别个生命的人，一定加添痛苦。我毋参与因的献祭，嘛毋敬拜因的生命。上主，你是我的产业，我的福杯。你搁受我应得的分业。你将真水的土地分予我，我得到产业实在真好。我要称赞驾是我的上主。迷是我的心指点我不时感受上主的同在，伊伫我正边，我袂摇动摇。所以我的心欢喜，我的心快乐，我的肉体嘛安然自在。因为你袂会甲我放杀伫阴间，嘛袂互你忠诚的子民落去深渊。做声。你会指示我人生的道路，伫你面前，我有满满的欢喜；伫你正边，我有永远的快乐。咱做伙来祈祷，至圣的天父，愿感谢你，伫你有丰盛的祝福甲恩典，互阮伫主日的时为你来就近你，为你来领受主你的祝福，这是阮上大的福分，嘛是阮上好的倚靠。咱今仔日是妇女事工主日，愿主祝福何牧师所讲的信息，互阮为得明白主你对妇人人有真大的重用甲祝福。阮知自古以来，上帝你呼召妇人人来成就大事。阮嘛知上帝对每一个女性拢有特别伊的生命的计划，并欢喜乐意使了仁爱公共。真守的心，愿主祝福所有的女性，并且伫主的事工日拢有真好的侍奉，为你来成做主你所重用的器具，为你看到家己的不足而且阮也愿意谦卑来尊谈主你的话语，时时行伫主你的旨意里。主啊，当阮专心祈祷伫你面前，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性命来求。阿门。这是我来报告。请咱掀开周报第4页消息报告。第1，本会消息。本主日为总会所定妇女事工主日。第1、第2场礼拜由何爱金牧师来讲道，以及妇女圣歌队来献诗，敬请兄姐踊跃奉献甲代祷。第2，本主日本会每场礼拜要举行3月份的庆生会，祝福每一位受亲平安喜乐，福杯满溢。本会特别要送全联的礼券来表达祝福。第3，本主日下晡3点半要召开3月份的定期中职会，敬请全体中职出席机构首长甲同工列席参加。第4，本会定伫3月初7暗时6点半到9点半，甲3月初8早起时8点30分，暗时9点伫敬拜中心要举办全人敬新营，对象是本会受洗的会员。文图学校定期学员必修费用500块，是有包括书籍费甲餐点费。请伫本主日前用 QR code， 亦是办公室来报名。第5，本会2024年度第1学期信用培育奖励金已经开始要接受申请。既然是有依规定申请，而且有符合的标准者，请伫个本主日前提出申请。伫3月初6，就是拜四暗的8点，有召开奖励金的小组审核。本会伫3月初9有颁发
奖励金。第六，本会定伫3月23日有举办福音主日甲福长的车派，当天第2、第3、第4场礼拜要联合聚会，副堂有进行转播。儿母礼拜要改伫地下室的小会堂，特别有邀请亚东集团前来表演出伊的戏剧并分享事工，欢迎兄姐邀请亲朋好友踊跃来参加。第7，本会定伫3月30日有举办2025年野外礼拜，地点要伫个春园亲子农场加7股的盐山，费用每人900块，3岁以下免费，无占车位，无用餐，费用包括车资、门票、保险、午餐。教会会友每人有补助300块，合作社嘛有补助每一个社员200块。报名到3月16日前，若是10台车额满就截止报名。报名请插办公室，若是有要坐伫共一台车的，请咱做伙来报名。若是分开报名就无法度替恁来安排。第8，本会2025年顶半年度准备课程，将要伫3月28日要来举办，欢迎兄姐伫3月16日前使用 QR code 来报名参加。具体消息，第1点商讯，本会张国峰执事令辞，故赴美姊妹安孝主怀，定伫个3月8星期六上午8点，伫个市立殡仪馆用灵堂来举办丧礼。原主安慰遗族，敬请兄姐为遗族来代祷。第2，合作社的消息，请咱家己来规划。第3，欢喜的消息。第1小点，本会魏敬昂与陈新伟牧师定伫个4月4拜5上午9点30分，要伫个油厂教会主堂来举行结婚典礼。当天中昼12点30分，伫个妇院实验会馆有敬备喜宴，若是有要参加喜宴的兄姐，请咱伫下主日3月初9前，伫2楼的招待处来填写你的姓名甲人数，以便有备。第2小点，恭喜本会林永林甲陈雅英夫妇荣华之喜，真恭喜，愿主祝福恁。告解消息，咱请何牧师。好，告解消息，咱看第1点，第34届阿西亚访韩的盛会要定伫7月14到21。这届主题是绝对肯定的信心甲复兴，费用是39000块。这个费用有包括机票甲基督山的费用。若是教会要申请补助，请咱提出申请。若要参加的兄弟请咱伫3月23主日以前来咱的办公室来报名，而且爱交这个护照的影印本，还有定金9000块。所以咱要来庆生，请咱3月份你是受亲，你是3月生日是咱在场的兄弟姊妹，请你毋免客气徛起来，阮来当用祝歌，用祈祷来为您祝福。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再来一届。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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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生日快乐！感谢主，咱做伙来为着咱的3月份的受请来祈祷。感谢主，祝你予阮有做阵兄弟伫3月出世。祝你予因通过这父母厝内人友妻照顾，会当伫现今，祝因有缘行伫上帝所喜爱的道路。祝阮深深献上感谢。伫因这月日要生日的时，祝阮毋但用这生日歌来庆祝因，阮也用祈祷将因带来到上帝面前。上帝啊，恳求你赏赐因，予因有勇行，赏赐因对主的这较无搁较深。主帮助因伫困难的时阵，犹原知影爱摇头耶稣。主予伊的信心通过不断的操练，哪操练，主就哪用
哪操练，就哪经历着上帝极大的恩典。愿要伫主的面前，搁一摆将因献伫上帝的手中。愿你继续带领因伫即个世间的日子，哪活哪健康，哪活哪是喜乐，哪活哪有上帝美好的形象，通过因的生命来影响也未信主这些亲人朋友。愿献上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好，请坐。请咱三甲来共读上帝的话语，记载伫个路得记第1章，咱要为第1到18节献着的时，我来读，恁来看。当士师办正事的时，迄个地拄着饥荒，伫犹大伯利恒有一个人，甲伊的某2个囝出外去摩押地，迄人名叫以利米勒，伊的某名叫拿俄米。伊2个囝名马伦、基连，拢是犹大伯利恒的以法他人。因到摩押地就伫遐徛起。后来拿俄米的丈夫以利米勒死，放伊甲伊2个囝带摩押的查某囝做某，一个名叫俄尼巴，一个名叫路德，踮伫遐约60年。马伦甲基连2人也死。剩迄个妇人人无丈夫也无囝，伊就甲2个新妇起来，要对摩押地倒去，因为伊伫摩押地听见耶和华管顾伊的百姓，享受因美牛，伊就对伊徛起的所在出去，2个新妇甲伊去，因行路要倒去犹大地。拿俄米甲2个新妇讲：恁去呀！大家倒去恁家己老母的厝，愿耶和华好款待恁，亲像恁款待已经死的人甲我一样。愿耶和华赏赐恁逐人伫丈夫的家人得到平安，就甲因斟喙，因就出声啼哭。第10节甲因讲：妈，阮要甲你三甲倒去你的百姓遐。拿俄米讲：我的查某囝倒去啊，啥事要甲我去啊？我欠袂怀胎生囝做你的丈夫吗？我的查某囝，我已经年老，袂话阁有丈夫。我若讲我还有望，我今暝若有丈夫，也会生囝。恁欠袂听候因大汉吗？恁欠袂家己守无嫁人吗？我的查某囝。袂得安尼，我为着恁真在忧苦，因为耶和华伸手攻击我，因阁出声哭俄尼巴甲大家斟喙，独独路得甲伊放袂离。伊讲：看你的东西已经倒去伊的百姓、伊的上帝遐，你也着对你的东西倒去。路得讲：袂得劝我离开你。倒去无对你，因为你去遐，我也要去遐；你歇伫遐，我也要歇伫遐。你的百姓要做我的百姓，你的上帝也要做我的上帝。你死伫遐，我也死伫遐，埋葬伫遐。除死以外，若有甚物，互你我3字。愿耶和华加倍祝福赐福我。伊看见伊决意要甲伊去，就无阁对伊来讲起。圣经读到这，愿上帝祝福听谈并遵行伊话语的人。学了，咱请妇女圣歌队。
讲道，咱请和爱金牧师，今日和牧师要分享的信息是三个富人人，三个富人人。所听兄弟姊妹大平安。自古以来，在人生中上歹解决的问题，就是大家甲新妇的问题。有人讲，这个是两个女性的战争。其实这毋但是两位妇人人中间的问题，较实际来讲，大家甲新妇这是两个世代中间的问题。伫古早的时阵，有一首真趣味，在教人怎样做一个新妇的一个民谣，歌名叫做《阿嬷的话》。歌词内面安尼讲，开始有人想要唱啊！做人的新妇，就知道理，晚晚去困，就早早起，又搁烦恼天袂光，又搁烦恼鸭无卵，烦恼小姑要娶无嫁妆。烦恼小姐要娶无面出。第二节，做人的新妇，咱着知道理，晚晚去困，早早起，起来洗头膏，抹粉点胭脂，日大厅佚倒椅，但是灶骹洗碗池，踏入绣房绣针子。哇！我看到歌词吼，就感觉讲哇，当时要交做一个好新妇吼，实在毋是。遐尔简单的代志，感谢主，我无活伫迄个年代。今早起咱要通过罗德记第1章所记载这3位的妇人人，咱要来思考吼。希望有时阵咱会拄到同款的境遇，总是咱的选择若无同款，咱的结果也会无同款。但是咱要先来了解一下当时的这个背景吼，这个罗德记伊咧描写以利米勒这个家庭。这个家庭因为拄到饥荒，所以因离开因的故乡，离开犹大的伯利恒，来到外邦摩押的这个所在。摩押是罗德甲伊的大汉查某囝乱伦所生的囡仔，甲伊的后裔。伫以色列百姓因的眼中来看，摩押是以色列国境外一个无受到欢迎的所在。圣书若有讲到有关摩押，大多数拢是讲到伊负面的物件。当时这个以利米勒，伊可能想讲，我只不过是暂时离开家己的故乡，等候这个饥荒过了后，我较来转去到家己的故乡。无拍算，这个暂时的脚卡一大，竟然就大差不多10冬久。那安尼，连因两个后生马伦甲基连，伫摩押这个所在也慢慢成长，搁带当地的查某囝来做某。一个看起来真幸福的家庭，为着要闪避饥荒，因离开故乡来到异乡，结果却不断拄着灾难。大生是一家之主，以利米勒过身。经过10冬了后，这个大家拿俄米，就还未抱着孙嘞，两个后生嘛陆续过身。这个大家庭失去通瓦靠的查甫人，原地这个犹大的家是带两个外籍新娘，无拍算，最后伫这个外邦所在徛起的，这个大家拿俄米，煞变做是异乡的外籍老娘，外籍老娘了
一口罩内的人，即马剩3个寡妇，所以这个时阵，老美佫听到故乡犹大的饥荒已经过去，开始有好的收成，开始有物件通食，所以这个老美一想到，因并无因为什么饥荒得到上帝祝福，反倒等伊感觉伫这段时间，伊佫死翁佫死囝，佫看到后来上帝佫祝福伫因过去因所徛起的故乡。无怪即个拿俄米，伊会真感慨。伫21节的所在，伊讲：我出去的是满足，耶和华互我空空倒来，耶和华已经责备我来证明我全能的已经苦楚我。这对任何人来讲，实在是一个真大的信仰的考验。甚至会问上帝讲：上帝啊，是安怎你要互我拄着即款的代志？是安怎你要安尼对待我？敢讲你是照顾外邦人的上帝吗？你敢会袂记你讲我是你的囝儿？为着要生活，老米伊款好所有的物件，伊决心，伊决定要倒去伊家己的故乡犹大。老米安尼决定有几个原因。头一个，这个摩押地是伊失去丈夫、失去2个囡仔的一个伤心的所在。第二，故乡犹大，伊的饥荒已经过去，伊开始有收成，有物件通食，所以有迄个较无想要转去到家己的故乡。第三，伫早期的社会，一个寡妇伊要徛起伫外族的所在，实来讲是真无安全。这毋但是风俗无共款的问题，佫较严重的是，往往是族群彼此之间对立的问题。这也是为什么后来拿俄米伊要求因2个摩押的新妇，你就要倒转去恁家己的家啊！你毋通佫对我，你若对我转去犹大吼，哇，是搞恁会足艰苦的。伫东方世界，特别是路德记。迄时阵的妇人人，因伫家庭有2项上界主要的工课。头一个就是因爱照顾家己的家庭，伊爱处理厝内所有的代志；第二个，伊爱负责幼稚囡仔，爱教育囡仔。妇人人只要将家庭、将丈夫、甲囡仔、甲厝内代志，甲伊处理好、换好势，安尼就好啊。这3位妇人人，虽然因的年纪无共款，毋过因却拄着共款的境遇。因的丈夫拢过身，伊失去丈夫，因的心内真艰苦、真悲薄。因未来的日子无依无我，要安怎行落去？毋知。上艰苦的人，通讲是这个做大家的拿俄米，因为伊毋但失去伊的丈夫，伊阁失去2个后生。当咱来看这个经文的时阵，咱通看见拿俄米这个大家，通讲是一个我感觉足明理，伊是一个真明理、真有疼心、阁有好德行的一个妇人人。虽然伊的心内充满着哀伤，虽然伊的心内是非常的痛苦，总是伊却毋是大声为着伊家己的设想，我的未来要安怎？因乃是大声想着我2个这少年的新妇，伊的需要，伊的未来要安怎？伊是咧打算这2个新妇因的将来。当时的查甫人，因主要负责伫厝内以外的代志做工课，或者是伫会堂内面的服侍，亲像咱所讲的。男主外，女主内。伫过去老米，伊嘛是安尼，伊拢是掠家己甲因2个后生做伊整个生活的重心。即马伊失去查甫人伫即个生活顶面的帮衬，伊嘛毋知伊未来家己是会安怎。到伫伊即个岁啊，哇，嘛无法度阁结婚啊，嘛无法度。佫生囝来，互2个新妇做因的翁婿，为着要打算2个少年新妇的将来，为着毋爱互因伫即个丈夫的家伫遐咧酒活挂，
为着无要互因倒转去即个犹太故乡的时阵，受到犹太人的排挤。拿俄米做一个真重要的一个决定，就是伊要互因两个新妇得到自由，毋免阁受到丈夫家庭的颠簸，甲社会信用群体的看轻。咱看，这是一个大家对新妇的毋甘甲疼惜。就安尼，拿俄米对两个新妇提出分开离别的话，伫第1章的第8节甲第9节，咱煞来将这个镜头煞来看这两位的新妇。当因听到伊的大家安尼所讲的话，咱来看这个两个新妇的反应是安怎？伫第10节，因应讲：妈。我要甲你三个倒去你的百姓遐。这个老伊哇，真正是真有疼心。恁转去，恁转去恁大人的厝，恁转去恁老母的厝。伫遐，凡是上帝可会赏赐，互恁有一个新的丈夫，互恁的家会当得到平安。总是两个新妇讲啥？唔爱，我无爱，我要对你，我就是要对你。我一开始，这两个新妇决定，就是要跟对伊的大家要做伙转去到因的故乡，无要离开拿俄米。不过，这两个新妇当时的想法，可能想讲我这个大家已经年老，而且我这个大家嘛真照顾阮，所以阮爱甲伊留落来，来陪伴伊，甲照顾伊。两个新妇可能还袂想讲我的未来要安怎拍算？我丈夫死去我阁无囡仔。安尼我的未来是要安怎？总无想到，对以色列人来讲，摩押人是一个无清气的族群，就是别人嘴中所讲的杂种而且伫法律上嘛有规定，摩押人袂当进入以色列人聚会的场所。所以，实属这两个新妇因。对伊的大家转去到这个故乡，因两个人毋但无法度过一个更较好的生活，甚至有可能会拄到更较大的困境。因毋但找袂到新的丈夫，反倒因连这个犹太人上界注重、上界重要的这个社交的生活，就是宗教聚会的场合。拢会排斥因，拢会拒绝因。弟兄姊，咱看这三个大家新妇，这三个妇人人，大生拢毋是为着因家己的利益来设想，拢是为着对方的未来来设想。毋但安尼，大家可用祈祷、祝福的方式，求上帝好款待这两个新妇。哇，这是人。是会互人感觉真感动嘛真值得咱来学习。想讲，伫迄个年代，阁有遮尔好的大家，实在真无简单。毋过，经过拿俄米安尼一摆两摆安尼苦劝，总算，互大汉新妇528伊愿意离开，愿意倒转去伊的家己的家。毋过，即个第二个新妇路德，却是安那？圣经记载真水的三个字，叫做“放袂离”。放袂离。路德记第1章14节后面记载讲，俄利巴甲大家真喙，独独路德甲伊放袂离，放袂离。俄利巴伊这个名是对希伯来文暗棍阿妈棍这个字演变过来，这个意思是讲伊的阿妈棍足直的，伊的阿妈棍足硬。因为甲以利米勒、拿俄米两个后生婚姻的关系，所以这个俄利巴甲路德，伊虽然是外邦。虽然讲是这个外籍新娘，不过伊因为婚姻的关系，建立到这个信上帝的家庭，因就开始接触耶和华的信仰甲真理。
路得那亲像伊拍开伊的心，伊接受上帝的真理，嘛接受上帝的启示。所以当这个拿俄米咧考验恁回去啦，恁回去恁家己的厝啦，这哪像是一个考验同款。恁回去，路得伊顺利通过这个考验。因为伊的心已经备办好势，伊要留落来，伊毋若要陪伴，要照顾伊即个年长的大家，伊阁要甲伊的大家同款，要行迄个同款的信仰的路。毋过同款即款的考验临到伫俄珥巴的时阵，俄珥巴煞失败，伊无通过即个考验，因为摩押地是俄珥巴伊自细汉成长到伊大汉上界熟悉的所在，伊嘛一直相信伫伊即个所在所信的上帝，伊无放弃摩押信仰的心。俄珥巴伊嘛知影犹太人平常时阵就看因遮的摩押人无顺眼，看袂就眼啊，所以伊安怎想拢感觉讲，我也是较意爱住伫家己的所在。所以当即个俄珥巴伊甲伊的大家进去了后，即个进的动作，毋那是表明伊要离开伊的大家，更加表明伊要选择离开耶和华上帝，离开真理的路。对这点起，咱咧看圣经的时阵，你就会发现一项代志：离开耶和华上帝的俄珥巴，伊的名无搁伫圣经中出现，伊完全对这个圣经中间完全消失。咱搁来看这个14节的所在，14节有讲到这个放袂离，放袂离这个意思，就是伊咧对调调啦。伊甲伊的这个大家，伊要甲伊对调调，伊要甲伊连做伙，伊就是无要甲伊分开的这个意思。对这咱通看去哦，路得甲伊的大家感情真正足特别的，因彼此之间的关系，比这个俄珥巴甲伊大家的关系搁较亲密。迄种亲密的关系，哪亲像是查某囝甲老母迄款的关系。拿俄米咧，为着真正是听这个细汉新妇，伊就毋望伊会当改变伊的心意。你莫留落来，你对你的大嫂的骹步，恁大嫂回去啊，紧的，你嘛紧回去。2摆、3摆伫遐苦劝，咱看到路得，伊怎样来回应伊的大家对伊讲的话？路得真正是。伊讲啥？伊足坚持的，伫16节的所在，路得坚持讲啥？无你劝我离开你，你莫阁讲啊啦！简单来讲，你莫阁讲啊！互你讲遐侪解，我已经听甲神啊！你莫阁讲啊！吼，无你劝我离开你，倒去无对你，因为你去遐啊，我也要去遐。意思就是讲，你行到对，我就对到对。吼，你绝对无法度甲我放杀，我嘛绝对甲你扭条条。吼，你要离开我，免孝心。哇！伊讲啥？你休伫遐，我嘛休伫遐啦。你的百姓要做我的百姓，你的上帝嘛要做我的上帝。哇！上介严重即句话17节讲出来，你也死伫遐吼，我嘛对你死踮遐啦。吼，即世人你莫孝想吼，你会甲我哪？你要甲我害出，无可能的代志。除此以外，若有甚物互你我3年？愿耶和华加倍祝福我。你看，愿伊家己的毋望，就是要甲伊的大家做伙，除了死亡甲伊分开，其他无即个代志。那假使讲，搁我的时阵，我就安尼离开上帝，你就来处罚我。连即种的话，伊拢讲会出来，这表示这个路得伊对身体、对伊的大家的一种的告别。意思是我不管你安怎，我就是要甲你做伙，我就是要踮伫你的身躯边，我绝对袂离开你。最后，这个拿俄米看，伊真正无法度改变路得的决心啊，煞去啊，
莫阁讲啊！所以经文讲，伊无阁对伊讲去啊，因为讲嘛无法度。伊知影，即个新妇哪像查某囝共款，家己念条条。对放袂离这三个字，咱通看去，路得有真水的一个妇人人的德行。路得伊知影，伊的大家伫丧失亲人、丧失后生、丈夫，即马应该是伊上界需要有人会当踮伫伊的身躯边来陪伴伊、来照顾伊、来安慰伊。所以路得伊甘愿放弃伊家己的幸福。甲伊未来伊人生的出路，伊来军队一个看起来，那像啥物拢无，一无所有，无望，看起来嘛无啥物未来的一个大家，伫路伫身躯顶，互咱看去，伊传承着伊的大家迄款愿意放下家己来成全对方的疼。就安尼，即对大家新妇因着做伙离开即个受咒诅的摩押地，倒转去因受祝福的犹大的伯利恒。所听兄，这今仔日是咱中会所定的妇女事工的主日。咱通过这三位妇人人的生命经历，要互咱看见什么？要互咱看见，咱的生命就是上水的见证。咱的生命就是上水的见证。你的行动、你的讲话、你的表现，就是你生命的见证。我相信纳俄米伫伊的生活中间有真水的生命，在影响着伫异教信仰背景的路得。毋但影响伊，嘛影响路得，愿意放下一切。成做一个真实敬拜上帝的人。咱看拿俄米伊的身躯边有两个新妇，两个新妇，两种选择，两种无同款的结果。路得的性命因为军队大家的信仰进入到丰盛，俄珥巴因为听探着伊的大家所讲的话。伊选择理性，而且真现实的一条路，伊倒转去家己的家。嘛，因为安尼，伊离开耶和华上帝，直到伊的性命嘛坠落到伫黑暗甲失望的中间。想看卖即种的情景，是毋是那亲像当耶稣伊要定伫十字架顶的时阵？耶稣的身躯边嘛有顶什么人？两个犯人，华语圣经讲两个强盗，两个强盗。同款边仔两个人，不过因的结局却是无同。一个歹人求耶稣，耶稣啊，当你的国临到的时阵，请你着纪念我。耶稣甲伊讲啥？答你要甲我入这个乐园啊！你要甲主耶稣入去到上帝国啊！另外一个咧，另外一个歹人安怎？伫遐乞笑耶稣，伫遐勒骂，伫遐亵渎耶稣。结果伊的结局是怎样？伊的结局是进入永远的死。所以同款的境遇，因为无同款的选择。就会注定因行无同款的结局。所以听兄弟，世事是你，世事是你，你要选择倒一种人？你要选择亲像大汉新妇俄珥巴同款，拄着问题、拄着困难，就安那，就行回头路啊！算去了。我着紧转来好啊！既然我的大家着安尼讲，我着顺伊的意好，撒由那拉，拜拜再会，着转去到伊原地的路，离开上帝。是你要亲像第二个新妇路得同款，不管拄着什么款的环境，不管这个环境是哪里艰苦，拢爱有一种的精神，拍死唔退，军队做的精神，拍死唔退。咱看。
就算讲拄着什么款的大苦难，总是伫苦难的背后，拢会带来祝福。经过苦难，咱看到迄个过去死翁死囝无望的苦过大王拉俄米，落尾伊的性命、伊的生活是怎样？哇！伊落尾嘛抱孙抱甲笑哈哈的，对毋对？好，过来伫拉俄米的牵线，还佫有安那出主意，互即个路德得到一个幸福的家庭婚姻生活，有疼伊的丈夫，还佫生真古水的囡仔。也再来想看觅，是毋是安尼？虽然有时阵咱会拄着艰苦，毋过上帝绝对袂弃杀咱，上帝绝对袂离开咱，上帝绝对袂目睭紧紧看你陷落伫迄个困难的中间，伫边仔拍婆啊，袂，因为有上帝，伊要互你经历着极大的一个改变。华语讲，互你的性命大翻转，因为有上帝，伊要互你的忧愁变成做欢喜，互你的目屎变成做喜乐的笑容。阿们。所以你要真做，你要选择倒一种人嘞？你的选择决定你的结局。所以，亲爱兄弟，愿上帝祝福咱，互咱会当真做一个有智慧的人，互咱面对咱的困境的时阵，有一种抓了上帝、拍死毋退军队主的精神。求上帝赐福互咱，真做一个有智慧、做上好选择的人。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我感谢你的恩典，通过这3个妇人人，阮看见主因虽望年纪无共，总是因遇到因人生中间极大困难的处境，总是上帝你无弃杀因，你用你的手，你用你的听扶持因带因，总是伫困难的中间，阮也看见。阮真正真冷静，可能一两句话，主，阮原底坚定的心，阮就会摇转，阮就会改变，阮就会软弱。主啊，阮看见这3个女性，拉俄米甲路地生命，真做阮真好的提醒。真好的学习，阮也要将伊的大汉新妇528的警句，真做一个警醒。主啊，互阮不管拄着什么款的困境，什么款的困难，主，阮犹原持守对你的信心，对你的倚靠。互阮无落伫迄个试验，互阮伫要经过上帝你的考验的时阵，阮会当来得胜，阮会当做出正确的选择，互阮会当行伫蒙受上帝祝福的路。主，愿你施恩伫阮，祝福伫阮，也坚固阮所信。阮安尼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咱请起立来唱回应诗，主上帝正手，请咱起立来吟全首。主上帝正手，伫咱中间写意，写出因海万灵的话，
咱勇敢夫妻，夫妻着担保都的人，以咱的命，对天上中的城，地主上帝接受咱受气。上帝接受，伫咱勇敢立地，一直好水有体生命，伊行为真奇妙，伊跳通顺为了，地主上帝接受咱受伊主上帝接受，伫咱勇敢在情自由往茫人爱，愿世间情自明，当强起的杀气，地主上帝接受这罪之体。讲到，咱请何牧师。所以咱要来继续来祈祷啊！咱兄弟请坐。啊，第先咱为着咱的台湾，为着列国来祈祷啊，嘛为着伫台湾过去即个台中星光3月的即个爆炸所引起的这个死亡、受伤，甚至是整个恢复。咱来献上祈祷，咱嘛为着咱教会所有的团队来祈祷，望彼此之间咱有真好的协调甲默契。咱嘛为着咱教会内侪的事工，对内对外的事工祈祷，为着身体欠安的兄姊妹来祈祷。特别咱嘛为着国内的拜五暗甲拜六，咱有举行这个全人精神营来祈祷。咱恳求主来施恩伫遮所参与的这学员的中间，也恳求主来带领，互所有的讲师讲员有真好的陪伴。这时阵，咱当声出声来祈祷。哈利路亚！主耶稣，愿伫主的面前来献上祈祷。主你知，台湾是你蒙福的一个所在。主你祝福这百姓，你祝福伫遮所徛起的每一个人。主你祝福台湾，互阮会当通过伫教会做福音的事工，主啊，伫台湾逐所在，主这个福音的事工来推展的时阵，主就会当去引着，互人的灵魂来得着救。主互台湾成做一个福音的一个极大领袖的这个国家，主互阮的国家，互阮的城市会当成做一个基督信仰的城市，基督信仰的国家，互阮的所想的这一切会当照着上帝你所欢喜来行。愿上帝也祝福阮的这个国家伫顶面即将这所有的这国部的官员愿将阮的总统将这内阁所有的这长官拢交托伫上帝手中，不管是哪一列的其他这无共款的这个政治的这个族群的人，祝福阮伫上帝的面前有一个合一，因为台湾是你所听的一个国家，互阮有合一将这个伫这个朝野中间所拄着任何问题甲困难，主阮用祈祷带到上帝面前，愿上帝你继续带领，互我哋国家无地够伫遐咧空转，主帮助阮会当重新有一新的开始，愿你来带领，阮也为着真正伫星光3月气爆所造成的严重的一个伤亡的处理献上祈祷，愿主上帝。你通过这个代志，互阮成做一个真好的警醒。主你也帮助，互这个受伤的人，因会当紧紧地复原，帮助因真个恢复有上帝。你通过这个人的处理，会当真顺遂。愿将列国交托上帝面前，愿将阮的教会也摆在上帝的手中，互阮的教会行出上帝美好的心意，互阮的教会会当成做一个
福音的出口，祝福最多人也因为这个所传用的这福音来得到救恩，得到拯救。愿就对内对外的事工交托，也将身体欠的兄弟摆在上帝的面前。愿你来怜悯，愿你也安慰伫亲人死世的过程中间，迄种的艰苦，上帝你用公麦出来讨开，来为着这个丧家来祈祷，愿将阮的兄姊妹的需要来带到上帝面前，阮也将这个过来的拜五拜六的这个全人精神营也仰望交托，愿上帝通过这个营会，互所参加的兄姊妹有满满的得到。感谢主，主，阮将阮的祈祷带来到上帝面前，因为阮知影，主，阮除了祈祷以外，主，阮无法度做啥物，因为替阮正的是上帝。阮敢若会当献上阮的祈祷，听候上帝你照你的事的应允。恳求主，无论是伫阮的台湾、伫列国，还是伫阮的教会的中间，主你照着阮所祈祷，嘛是合乎上帝你心意的，你就快快成就。愿阁一遍将所祈祷的事项摆在伫上帝手中，献上祈祷，满心感谢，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请侍奉同工进前来服侍。做伙来做奉献的祈祷。阿爸天父，愿感谢你，伫你有丰盛的祝福甲恩典，互阮福杯满溢。愿主你帮赞祝福阮，互阮为得意伫主你的事工里，嘛甲主有好的亲密关系，一生顺服伫主你的心意里。但愿献出淡薄的经文予你，愿主欢喜感动。但愿当心祈祷伫你面前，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祝福切恳。咱请何牧师，愿主赐福保护你，愿上帝用光遍照你，也用慈悲款待你。愿上帝常常看顾恁，守赐恁平安，对这时直到永世代无煞。阿门。
密岛沙会。